龟山，有拍了牛奶海，不过到了那边之后就吐了乱七八糟的，真的吐啊？对，就真的吐，因为没有我跟我老婆，我们也出国去哪里什么哇，都还什么做的比更夸张都没有哇，不过那一次真的真的是第一次晕船，海浪啊，对，它就一直跳动的，对，没有错，没有错。我觉得我们的画质拍得不好，可是现看很好。对，现场看超好看。对啊。他说你光看那个牛奶海，对啊，值回票价。对啊，没有错啊，我们是林口出发啊，1500多块。哦，可以啊，1500啊。我们是那个，我们两个。跟女婿还有跟两个孙子一起去啊！哦，我那两个孙子还很厉害哦，撑到龟山岛都还没有吐哦，啊，就从龟山岛回来的时候，两个也受不了，也在吐的。哦，对啊。我们那个去的时候刚好是天气不好，可是那牛奶海真的是很漂亮，对，真的是。然后等我们回来的时候，发现哦，它有那一种船哦，强调不会晕的，它那是什么？很比较大艘啦。嗯。因为它比较大台的话，你坐在上面就觉得就比较不会晃嘛。对啊。有那个年轻人跑到前面，哦，说要拍，他说晃得要命，他怕他的手机不见，哦，一张也没拍到。对啊。哦，那个很晃哎。对啊，很晃。他说他女朋友问他拍好了没，他说手机掉下去了，比较重要。他那个浪太大了。对啊，你们有没有？